大家好，我是花花。今天我们来聊一种大家阳台上经常种，却总是种不好、长不旺、养不久的香草植物，它就是九层塔。它在台湾也叫金不换，不管你是拿来炒三杯鸡，还是做意大利面、打青酱，少了它总觉得香气差一截。但偏偏它就是长不大，老得快，没养多久就木质化、开花、枯萎。很多人觉得它是个一次性的消耗品。其实九层塔不是不能养得久，而是你从一开始就走错了方向。今天就用简短的几分钟来告诉你，你到底错在哪里了。一、长不大的原因。很多人一开始种九层塔，看着它蹭蹭往上涨，还挺开心，觉得哇，长得真快，真旺盛。但你知道吗？这恰恰是悲剧的开始。九层塔的生长速度确实快得惊人，但它的根系偏弱，分支又慢。如果你一味让它往上冲，不去修剪，不去引导，它就会像个冲刺的短跑选手，只顾着往上窜，完全顾不上左右生长。这时候，不少人还在沾沾自喜，觉得自己把九层塔养得又快又高。其实真正的危机正悄悄逼近。当你看到它开始冒花苞的时候，意味着它已经进入了老化模式。一旦开花，九层塔的整个生长重心就会改变，所有的养分都会优先供应花芽，而不是长叶子。你可能还没来得及剪枝，它就已经急吼吼地把花开完，种子接上。接下来的变化可以说是惨不忍睹，叶子越来越小，颜色变淡，香气也没了原来的清新扑鼻，茎干变硬，枝条发黄，摸起来粗糙又没有弹性。整棵植株仿佛一夜之间从青春少年变成了迟暮老人，所剩的时日也不多了。这种现象也就是养护九层塔时最常见的老化。二、易老化的原因。想要让九层塔不老化，重点是强行延长青春期。它其实是个非常容易爆盆的香草，只要掌握几个关键信号，就能让它像灌木一样又矮又密，随手一摘就是满满一把香气。首先，第一个核心关键就是打顶。当你发现它长到15公分左右，顶端已经有4、5对叶片了，就一定要剪掉最顶上的嫩芽。这个动作非常重要，它能打破顶端优势，让侧枝开始大量萌发。剪得越早，长得越密。很多人舍不得剪，觉得叶子太少剪了可惜，其实越舍不得剪，越长不出新枝。第二个关键，频繁采收就是最好的施肥。九层塔不像其他植物那样等花开等果熟，它最大的利用价值就是叶片，而叶片越多，香味越浓，根本不是靠堆肥堆出来的，而是靠不断刺激它分支。每次修剪之后，侧芽一爆出来，马上开始长新叶。这时候你可以适量补点叶肥，或者撒点薄的有机肥，给它一点推动力。记住，不是让它吃得胖，而是吃得灵活。氮肥稍多一点没关系，但浓肥厚施绝对是致命伤，会让它一下子猛长，结果整株变得粗大硬挺，反而加速老化。除了易老化外，还有花友发现，这种香草好像死得快。三、长生不老，香气永存的功法。不准开花，就是你养九层塔最重要的底线。一旦它开花，就代表它要准备退休，从一个充满活力的香草小嫩苗，变成一个只想接子养老的老兵。哪怕只冒出1、2个花苞，它的养分分配就会发生巨大变化。精油分泌开始下降，叶片变薄，香气减弱，枝条迅速木质化，整盆九层塔仿佛一下子老了10岁。更夸张的是，有时候从第一朵花开出来算起，不到1个礼拜，整棵植株的状态就已经走下坡了。所以你看到花苞就要毫不犹豫地下手，别只剪花苞，整根花梗都得剪掉，越狠越好，千万别心软。有人说才开几朵也没事吧？错，只要它开始开花了，哪怕只有1、2个，整个植株的养分就会调度到接种子的模式去，到时候想拉回来都来不及。还有一个很多人容易忽略的细节，那就是香味变淡。刚种下去那几天，你可能会兴奋得不得了，轻轻一捏叶片，满手的清香，连厨房都不用加香料。但只要1个月不修剪，这种香味就会慢慢淡掉。有些人以为是肥料不够，有些人以为是太阳晒太多了，其实最大可能是它老了。这时候你要做的就是果断动刀，进行一次逆龄操作。
盯着那些底部粗硬的老枝，直接剪掉，让它重新从基部长出新芽。有些人会担心，这样剪它会不会死掉？我告诉你不会，反而会越剪越旺。因为你剪掉的是老化枝条，而不是嫩叶，它反而能集中力量重新发芽。只要环境合适，3到5天你就能看到嫩嫩的新叶冒头，不仅颜色嫩绿饱满，香味也瞬间回来了，比之前还香得多。看到这里，觉得找到一点眉目的话，记得点赞、关注哦。4. 夏季养护重点。夏天是9层塔生长速度最快的黄金期，也是最容易翻车的危险时段，稍有不慎，就会从爆盆预备役变成全军覆没。你以为它晒得开心，喝水痛快，其实根已经在底下快被闷死了。尤其是气温超过30度，午后空气湿度高的时候，这种汗中闷湿最容易发生。什么叫汗中闷湿？就是你看表土干干的，心里着急，立刻补水，但其实下面的根部早就湿得透不过气，一浇下去就直接把本来已经缺氧的根系闷死。植物外表没异样，根却已经慢慢腐烂，几天之后叶子黄，长势停，整棵塌。特别是种在阳台花盆里的朋友，一定要把通风和排水当成2条救命法则。所以盆底一定要打孔，而且要打大孔，至少直径超过0.8厘米。别怕水流得快，9层塔就怕你水流不掉，根一直泡在湿土里，那才是真正的灾难。最好再垫上碎瓦片或陶粒，帮助排水更顺畅。而光照更是关键中的关键。9层塔不耐阴，光照不足，直接导致茎节拉长，叶子变黄，味道变淡，甚至更容易感染病菌。阳台党请务必确保每天有4个小时以上的直射光照，最好是早上的东晒或者上午10点前的太阳。如果你的阳台光线差，建议换位置，或者不要在夏天挑战。如果你是种在大盆或长条形花草里，那更要注意密不透风这个隐形杀手。很多人以为种的越多越好，其实恰恰相反。种得太密，不仅根系打架，吸收不到足够的养分，更严重的是通风不良，湿气聚集，导致病菌滋生，根部容易感染霉菌，茎基部也会发黑软化，最终导致整株枯萎死亡。标准做法是，每一盆里最多种2到3株，株与株之间至少保持20公分的距离。这种间距不仅能让阳光平均照射到每一株植株的叶面，也能让空气顺畅流通，水分蒸发快，根系呼吸畅通，大大减少烂根、黄叶、立枯等问题的发生。尤其是在连日多雨、空气湿度高的南方地区，这个通风距离就是你能不能成功养出一片香喷喷绿意的分水岭。9层塔叶子摘不完、养不死的方法，你学会了吗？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9层塔养护的内容。喜欢家庭养花的话，请点赞、关注并多多转发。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